喜今天我们 Malaysia Board of Record 获奖者 Bunny Prince Sendirian Berhad 的 Mr. Villa Lee， 他荣获了单个月内印刷最多婚卡，总共221170张。很荣幸今天能和我的团队一起拿下这个 The most number of wedding card printing in a month 的这个 Malaysia Board of Record 的奖项。这个奖项是我们公司上上下下一起努力奋斗而来的一个结果。恭喜我们的公司 Bunny Prince， 恭喜我们的老板 Villa Lee。这个奖项我觉得得到的话也是很值得，因为真的是大家都付出了很多的努力，感恩 Villa 的带领，也很感恩团队的付出，所以我们才有机会拿下这个奖。从我去年10月在三营模式的时候，我就看到很多一家人都在拿到这个奖项的时候，我就跟自己说，我们公司也需要拿到一个。然后在去年11月开始，我们每一天都迎来爆单，我们的结婚卡每一天至少都会服务超过40对的新人，甚至有时一天服务超过80对的新人。每个月我们都不断地刷下公司的新的销售记录，所以今天我非常荣幸，我能够站在这舞台和大家分享拿下Malaysia Board of Record的喜悦。谢谢 NBR 的认可。当然，这一切的一切不是我一个人的功劳，我的团队真的付出了很多，所以我想和他们说一声 ，Terima kasih Bunny Family， 大家的优，大家干大不而为你 ，Thank you。我想感谢生命中的贵人，我的企业老师 ，Dato Doctor Kelvin Q， 谢谢您教会了我如何容人、容智、容天下，是你让我今天成功站上这个舞台，完成了我的路演，谢谢。所谓人在一起叫聚会，心在一起才叫团队。从小我就来自一个十分贫寒的家庭，可是我从小到大，我都认为我一定能成为我家庭里的骄傲，所以相信我的团队们，我一定也能让你们成为你们家庭里面的骄傲。那这个是我们公司梦想的第一步，那接下来呢，我们公司还会有更多的期望，所以我相信在 Villa 的带领下，我们 Bunny Prince 可以飞得更高更远。从现在开始，我们一定会更加努力，一起进步，未来我们一定不止这样，一定可以更加进步，更加努力，加油。Kami akan usaha lagi untuk mencapaikan company ini lagi tinggi, lagi canggih, lagi untuk bagi servis untuk customer kami. Saya harap Bunny Prince akan lebih mengembang lagi di masa akan datang di satu Malaysia. Wah, the way lah dengan jenis, saya akan datang Bunny Prince menjadi Malaysia pertama yang menjadi brand yang menjadi brand. Terima kasih kepada semua. Saya Bunny Prince, saya Villa Lee.